好，吴文渊。好，可以挑选你的发问对象。等你的发问对象。狄志远。好，可以开始发问了。开始计时了。今届立法会选举在九龙西就新增一个议席。我们有两种人是不可以让他入这个议会。一种就是魏忠立。另外一种就是口头讲抗共，但实质就是抹黑抗争者。首先呢，我就问第一种人。狄志远。根据资料呢，你就说只是走这个第三条道路。但是呢，我不觉得你不只是第三条道路这么简单。95年你反对全面直选，跟着董建华第一任特首退了休之后，现在都给个团结香港基金的顾问给你做。到曾荫权你入中策组，还拿个童子经勋章。到梁振英，你现在口讲话不支持他连任的梁振英，你居然是拿个银紫荆勋章，还要跟梁美芬同一日拿这个银紫荆勋章。你尽快发问了。那我想问你了，现在一二三四我数了四条路了，现在都差不多你行第五六条路。我想问你，你有这么多这些公职啊、官衔啊，这些来紧梁振英也好，其他特首也好，再给官你做局长、副局长、政治助理，你会不会做？首先好多谢你了解我过往三十年。会不会做啊？会定不会啊？你是问问题一定是是非题、会不会提？会、是非题，会定不会做？不会做。哦，不会做，即是其实好多谢你咧，嗱，各位，我等阵先，等阵先，我想问你，对社会嘅服务奉献，我过往参加就系家庭学事委员会、教育委员会、扶贫委员会，在我呢工作都系有机会咧，俾我咧系为社会服务嘅。俾翻好多你提出嚟，所以我愿意同各方面沟通，都系希望促进对话嘅空间，唔好似一样，净系咧只系个抗争。你会唔会问第二位？换问题，我有问黄毓民，继续问啦，可以继续问。黄毓民，你答啦。喂，黄毓民，可以继续问噶啦。嗱，你哋叶普成团队一直以嚟就系抹黑抗争者。嗱，你叶普成喺港岛就抹黑长毛收黑金，喺新界西就抹黑拉布，系拉到呢个消防处部门。而家先自己仲查紧，你仲抹黑抗争者，系缺席督杯嗰个系你嘅行任案。嗱，我嘅问题系问，你嘅抹黑手段是跟建制派一模一样，是抹黑。这个是事实。究竟你是抄大公文会，但是文会大公抄你的。但是你已经做的事情是演来的。叶普成不是自然来的，不是新闻采访来的。反而调翻转，就是你真人的声带来的。同一口吻，无可抵赖。那是你的声，你觉得文会不是你的声音。可以继续争取民主。社民连出卖抗争者，一急以来就是分分团结。唔该。我们社民连就要团结大多数。我们是求同存异。嗱，以上走，黄毓民究竟喺边度？黄毓民究竟喺边度？我哋要嘅系公。好啦，时间够啦。多年来，社民连人民力量一直走在抗争最前线。黄浩铭反白皮书，做120小时服务令。陈德章支持全民退保，坐3个礼拜监。梁国雄反逮捕机制，坐1个月监。希望你们可以支持我们入议会入面为受压迫的人反抗，团结抗命，敢讲敢做，团结抗命，敢讲敢做。